晚上好啊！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啊、哎！哎祝大家今天教师节快乐、哦！祝大家教师节快乐！ 我刚那个，嗯，刚从一个地方出来，现在去机场了。 一定要赶飞机，我现在感觉我现在每天在那个飞机上上班的那种。吃点啥呢？没吃啊，还到机场再说吧，看看有啥吃，垫一把两口就行。我不晕车、啊，我人。 没有，今天是这个教师节嘛，然后呢，就想刚好我现在在去机场的路上有这个时间，然后刚好我也从我们这个京东的我们直那个施乐夫的直播间里出来，然后嗯，路上有这个时间我就跟大家瞎掰两句。 就是给大家说个教师节快乐！<laughs> 忘了看，忘了看了。那你今天应该损失了好几个亿，<laughs> 因为今年他们品牌给了一个就是价格非常好，然后东西也都很好的。嗯，对，没抢到啊，<laughs> 这样你不记住，没抽中嘛，不是很正常。 主要是你可以在那个他们当时做做这个活动的时候，可以帮你省很多钱。嗯、哎呀，我都是我都是给你们谋最好的那个福利了，一般不谋好的我都不给你去的。你抽奖啊，你这个东西不就是我一个签名照吗？那多简单的事儿，那个没什么好重要的。 嗯，可以呀、啊，可以给你们呀、啊，给你们，你们下次记得那个，万一他们有发布什么活动的话，你们就可以去啊，去应该就会有。嗯，下下个月。 月底吧，就进去了。嗯，对，下月月底左右。我今年多少岁啊？我九五年的，你说，你说我，你算算我多少岁了？ 看、啊、你最近数学好不好？啊，还有一个我说四十岁的呢，你这个行行行，好好好好好，可以可以可以。可以 这个怎么拿的？这样？就我平时拍照就这么这拍的，就这么拍。好运，好运，在家里呢。主要是我这个今天又跑北京，然后马上又要去另外一地方，就有点。 照顾不过来他，就没有带他们。去哪儿？去杭州，马上要飞回杭州，几个老哥哥们要见面了。 才是年轻老哥哥们，<laughs> 没有我录那个综艺了，录综艺。谁呀？嗯，你猜、啊？不是打篮球，还有天天打篮球的。我说在打篮球，我都成。<laughs> 打篮球不是打篮球，生活类的，生活类的，嗯，具体是谁我就不告诉你们，你们自己猜吧。看看最近有谁去杭州了？哦，还有还有一个还没。 还有一个在那个，在山上呢，还没下来呢 <coughs>，应该过两天就到了。 什么平台？不是平台的吧？那应该是一个卫视综艺。 央视综艺，你给我推荐一下呀？嗯，你推荐我就去。对对对，就新闻联播、嗯。录一下我一个大脸、嗯。好了好了好了，这个。 你们就自己猜吧。呃，今天这个教师节、呃，大家有，我记得好像有好几个都是，就是粉丝，我的粉丝是那个，是老师吧，对吧？我记得有好几个是那个老师的。祝你们节日快乐呀！嗯，麻辣教师们，冬瓜。 对，对，对，教师节今天是。打工，打工人算什么？谁不是个打工人呢、啊？啊我不也是在打工吗？对，我才是真正的打工人。 师范生算老师吗？当然算了。你马上你也会步入我们这个伟大的教师行业。提前祝提前祝你节日快乐。学生算什么？学生你好好给我读书吧，你算什么？只有读好了，才才能算东西。 哎，好读书、哦。哈哈，什么？无业游民啊？那一定是这个很硬实了，那肯定是。 是，我就是该该好好上班的时候就好好上班，该好好上学的好,好好上学，对，不同的时间段不做不同的事情，大家一起努力嘞！上海雨大吗？不想上 对，最近因为也是开学季了嘛，然后，呃，有这个很多这个新新到校的，应该是新生吧，啊、嗯，应该是最近要参加军训的吧。嗯，我看我北京最近好像很挺凉快的，我今天在北京，我感觉穿短袖都点穿不住，得穿个外套了。哎，在北京呢就比较好，那杭州就很热。 杭州就还是很热，最近这个军训的同学们有点受苦了啊。上海也热，上海应该还好吧？上海。 没事，反正就是如果天气热呢，大家就自己注意点，不要中暑。了。然后如果那边太阳大的话，就，嗯、呃，就是做好防晒。然后如果真的有点晒伤了，特别是女孩子，然后我觉得真的你们可以试一试那个施乐夫的那个 C 乳，那个确实还不错啊，嗯，那个确实是用下来感觉是还不错。 没有给你们打广告了，我就是是好东西，我是给大家可以推荐推荐的，对，因为就是你没有必要花个几百块钱的冤枉钱去买一个自己不合适的东西，对吧？就给大家挣钱都不容易，给大家可以减少点成本，试错的成本。嗯、叫啥？叫那个适乐肤的 C 乳。 然后他们那个氨基酸的那个面膜也很，哎、呃、不是面膜，是那个洁面那个也挺好的。反正大家都可以试一试吧，也不贵。然后你这样，如果你觉得用的不是很那个，就叫什么来着，合适，就不不合适自己的话，你也几十块钱，你也不会觉得就是怎么样，总比花个几百块钱买来的好。 是下个月月底左右吧。古装，古装。看看我身上啥衣服？看，黑衣服。 可以剧透吗？<laughs> 可以剧透。你看啊，这个故事就是讲的就是一个男人和女人之间的故事。<laughs> 哎，不要剧透也没意思了。我觉得就是，呃，因为就是剧情。 很很有趣吧，我觉得，然后整个人物之间，就是大家呃人物之间的关系也很有趣，所以我觉得这个戏还蛮有意思的，嗯、呃，对，抽象文学，啊、呃，大家自己去理解一下。 腾的，腾讯的，嗯，在哪里拍古装？还是在哪里拍？当然是肯定的啊！当然还有个相声、啊。拿手机好累，对对对，哇，手好累，不行了，不行了，播不了了，我得关了。手好累，好累，手太累了，不行。刚才有人那个提醒了我一下。 说我那个拿手机拿久手累，我突然反反应过来了，是有点累，不行了，这个手再举一会儿要断了。下班了，下班了，别下班了，钱都赢光了。 换个手机就，换个手机就没用了。行行行，最后两分钟，好吧，我们七点七分、啊就是。哎，你们这些就是，还还有人帮我帮我拿着，净打这种马后炮。那我给你拿着，你去拿着，哎、啊，你拿着。 我就放那个师傅的那个架子，还、哎、不行。好家伙，真的立不住。哎呦，得了，不行了，手又酸了。 十块钱了，才到十块钱。不是，我要到机场了，我要，我要下，我要下车上机了，我要。对对对。对 我这咋钓鱼？你那你，你别管我钓鱼，我能给你拿几个小时？嗯、好吧，好吧，嗯，嗯、啊，七幺七下播，又开始拿这种形式主义来忽悠我是吧？行，那我中，嗯，七幺七下播吧。 就七二七了、啊，嗯、啊，别给我说待会儿什么阳历生日、阴历生日又来了，没有没有那回事了啊！我这个可能是灯光太暗，我感觉有那个有点黄，是因为擦一下。 哎、呀不行、啊，按错了，还还是很火就这么聊，不行，我我得屏幕得擦干净，我擦不干净我难受。我必须得下次擦干净，要不我先，要我就下了，然后把屏幕擦干净吧。下次我们聊的时候，我就屏幕就比较亮了。 今天刚让他们给我剪短一点，因为这个头发太长了吧？我是我不太喜欢头发很长。手链什么牌子？杂牌儿，抖音三十八块八。 哦，对。哎呀，谢谢谢谢。没有剪很短呀、啊，这个头发就不是挺正常的吗？这有点太黑了，可能你们不太看得清啊。 因为头发短一点呢，就是平时我打理起来会方便一点，对，然后就不会那个头发长了就比较麻烦嘛。而且我感觉就是短头发比较利索，骑摩托的时候它那个戴头盔就不会压着那个头发，就是挡着眼睛，那个很危险的。 男孩子嘛，就是头发短一点，这个比较清爽一点。 好，运在家里呢，在家里。顺毛，顺完洗完头就顺呀。 秋，中秋有放假吗？我们中秋好像没有放假，我们中秋挺忙的。就是你们放假的时候，就是我们最忙的时候，懂了吧？对，你们一放假，我们就开忙了。 谢谢你啊、哦，你人还怪好的嘞，也是要没有事，谢谢。 马上中秋节啊，对啊，马上中秋节了，那个那个到时候就提前祝大家这个中秋节快乐啊，然后希望大家今年都能吃上好吃的月饼。我的腊肉月饼啊，嗯，还没寄来，就有点太早了点，我爸一般都是按点过去。 过个中秋节，我就吃一个月饼，我还要减肥，我对自己有这么苛刻吗？我要有这么苛刻，我早都已经服食。哎，不说了，开心最重要，什么是？ 不扯了啊，下班了，下班了。嗯，我去那个去机场了，下次再见，拜拜。